然后你看这上半身其实好像还行，而且这个斜背包这样还行。这是他小，这是他小。我们没有要参加婚礼啊。然后你的那个行李袋这样，这什么组合？什么意思？你看，你上下半身是2个人的。你看还有这个。对啊，为什么？太胖了。 You were my best friend. Didn't care about the rules, good on the weekends. I'll be in fools, drifting to deep space. 婚礼了吧？我跟你讲，佳宇只有衬衫是粉色，好烂哦，超烂，这样骂他。 菜单料理。我们成功了！我要开始开车了。佳宇在开车了，终于恢复司机的身份。对啊，我们的车从区间车变回轿车了。OK。哦，这个冷气好像很冷哦。我刚刚有帮你拿冷气。哦，这个房间。哦，有点东西耶。我已经踩进来了，抱歉。哇！谁这么会挑？而且外面很好看，你看。不要被我切掉。哇，这个可以该拍照了吧？现在天气这么好，该拍照了吧？我们今天难得。 大家穿的这么人模人样，可以，还有楼上，可以耶，超美的。那个窗户那落地窗很好了，不用吃东西了，我们就不离开这里了，我们就叫外送，外送全部叫进来，没有，叫外送，粉红色的。去外面买就好了。不偏的，外面就很多可以吃。哎，我们玩。哦，他可能是到那个木桶框框那。哇，感觉会再往下。它就是个头，它。 哦，他就上去了，就这样。What？ 好空虚哦。可以当一个投影幕哎。哦。太小了吧？太小了吧？我们之前来好像也有，厕所也很漂亮，而且我们还有浴缸，竟然有浴缸。就是他的 booking 就有说是有浴缸。对啊，很赞哎。泡爆，可以。你是不是不应该在楼上？我只能在楼上，我只能在这边，你知道吗？ 那我来看我可以到哪里。我只能在这边，我好辛苦。我甚至可以在这里站直哎。太烂透了。我一上来就可以在这里站直。你很适合楼上哎。对啊。那交给你。狒狒应该在这里。这里是我极限。我可以在这里。你应该可以到。我可以。你可以到这里，可以到那里。到那里。你应该跟我差不多吧？这里可以，我这里刚好。
哦，可以。建成。这刚好。然后我在这里，我只在这然后是玩在这里，极限了。做完你自己一格。没错。你超怪的，你还在站在顶光底下。好好吃，等下鳝鱼，给你看一个鳝鱼。开吃，快点。超好吃。Damn。鳝鱼会长胸部哦。哦，佳宇，你要长胸部了吗？感觉偏好吃哦。哎，好乌龙哦。好。怎么看起来不是称赞啊？对啊。真的很乌龙。你皱着眉头说这很乌龙，你感觉在骂他？感觉老板做。真的很乌龙，干真的很乌龙啊！阿甜。有。我们现在要去赌博。好掉。我会赚大钱。不可能。赌博前现在领钱是合理的。好，花姐。谢谢爸爸，谢谢爸爸。花姐。寿比南山，恭喜发财。我们即将要前往直接走这个上去。赌博之路，没错。啊，佳宇如何啊？失去500块的感觉？一直投。打错一样的。大家怎么过得一天？哎呦。我们以为这里24小时，但是它上面这一间只开到10点，所以它现在要关门了。没有了，好难过。看来我们该自己想办法赌博了，佳宇。那我们就是去这边买一副牌，然后等一下回房间开始赌。干嘛玩射龙的？可以。你好像是无情的换钱机器。我的钱，你看，才一点点。然后你要多少？我刚刚有点想一次直接说。没有，你要看彩池多少钱？够1、2、3，你自己翻。就是这张了。好，来给我。我们的刚刚的游戏，这位输家现在在面临这个惩处的部分，在翻乐色，再分了。好，我有，直接来。不可能1点33还在打牌。我想一下。要不？我在想那个顺序。好，补。补。我靠。好啊。